听着两不听话嘞，听着两不听话嘞。你要用法术吗？我也要。有违我们的理念。下面的空气新鲜吗？瞄准轮子，我会复仇的。可悲的术士，我的力量从来都没有消失。
气新鲜吗？你做了什么牺牲？没有眼睛才能真正看见东西。转轮子，兽群会吞了你的骨头。是来找朋友的。刚出炉的新鲜魔钢，我会复仇的。我是来找朋友的。唉，可悲的术士。兽群会吞了你的骨头。下面的空气新鲜吗？召唤你吗？害怕个屁！
没有眼睛才能真正看见东西。术士，我在符咒后面时，我还是会把你找出来。